夫妻之间打呼噜到底要不要分床睡呢？很多女生啊都受不了男朋友打呼噜，甚至有一些夫妻是男女混合双打，时间久了还会影响夫妻感情。其实现在大部分人打呼噜都是因为生活习惯不规律，或者肥胖以及扁桃体肥大等一些原因导致的。门诊上经常会遇到说年轻的时候啊要抱着睡，现在基本上都躲着走，因为年纪越来越大，身体越来越胖，咽喉的肌肉也越来越松弛。如果打着打着呼噜突然停下了，过了几十秒又开始打，其实这个是最危险的，我们叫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，严重者啊可能会在睡梦中猝死。你像霍启刚、陈乔恩，还有体操冠军杨威都发生过这种问题。那么该怎么办呢？临床上啊比较多的情况是体重超标引起的打呼。首先要减重，减轻咽喉部的脂肪堆积造成的气道狭窄，也可以侧睡。当然也要戒烟戒酒，保证健康的生活作息，更不要睡前服用镇静类药物。当然啦，还有一些扁桃体肥大、腺样体肥大、气道问题，或者是中枢系统疾病问题引起的打呼噜，这类情况啊就比较复杂啦，一定要去正规医院找专业的医生做个睡眠监测，并且呢遵医嘱进行治疗。祝大家早日不打呼，幸福你我他。